我先说一句，可能有点刺耳，未来有一种人会越来越吃亏，不是因为他不够聪明，也不是他因为不够努力，而是因为他还在想这个东西我需要找谁帮忙做。旁边的人已经自己用 AI 一个晚上把它做出来了，而到现在大部分的人都觉得和自己没有关系。大家好，我是东门 Eastgate， 做了20年 Java Backend 系统的人，现在用 AI 重构自己的产品内容和第二人生。我做了20多年的系统，做的都是最难不能够出错的那一种。但今天这一集其实不是讲给工程师听的，我是要讲给那些一听到 Vibe Coding 就觉得这只是工程师的事，与我无关的人听的。我身边就有太多这种人，明明是有想法，明明是有能力，但只因为一句话，我又不会写代码，把整扇门关在外面。我自己也付出这个代价。很多年前，我有一堆想要做的东西，全部卡在我没有团队，我没有时间，最后一个个都没有做到。今天那些借口大部分都不成立了。这一集我想告诉你为什么。大多数人一开始都搞错的地方，大家一听到 Vibe Coding， 第一个反应是写代码吗？那是程序员的事，跟我无关。其实重点从来不是 coding， 重点是你能不能把一个想法变成真正能够使用的东西。你想想看，以前一个想法，比如我想做一个工具，帮我记录跑步，算一算开销，或者做一些小游戏。以前你会怎么开始呢？你要找工程师，找设计师，还可能要找一间公司。光是开始这2个字，成本高到我们会放弃。所以那个想法永远停留在你的脑子里，没有变成任何东西。我身边就有这种人，心里一直有一个想做的小东西，想了很多年，但是因为不会代码，那个想法一直只是个想法。现在呢，很多时候一句话，一个晚上，东西马上就出来了，还能放上网让人使用，门槛不是降低了一点点，而是几乎崩塌了。这个改变比你想象中还大得多。我做了一个 app 叫做 Parksaver， 帮人记住停车费什么时候到期，超过1分钟就要多付1小时。还有这个月省了多少钱，比上个月省得多还是少？说真的，一开始只是因为我自己常常忘记，这就是一个很小很个人的痛点。以前这种小东西你根本不会花钱和时间去做，重点不是在代码，重点在脑子里的想法。终于跨过了开始这一步，所以我这样子讲， Vibe Coding 未来会变成一种新的数字素养，就好像 Word、Excel、Google Search 一样。你回想一下，以前不会 Excel 的人能不能够工作？能，只是越来越吃亏，因为人家花1天时间做完的东西，你可能需要3天。后来不会 Google Search 的人能不能够工作？也能，但效率越来越低。今天的 Vibe Coding 我觉得也是同一样东西，而且这里有一个很重要的细节，没有人要你变成专家。你看 Word， 大部分人只会打字、改字体、存档，已经够用了。真正会使用 Styles 做 New Merge 管理好几百页文件的人是少数专业的人。 Excel 也是一样，普通人只会 Sum 会 Average 已经解决了90%的问题。 Pivot Table、VBA、Power Query 那是另外一个层次的人才碰。 Vibe Coding 未来也会是这样分的，普通人懂得使用 AI 做小工具，一个网页，一个小小的自动化流程，已经很有竞争力了。我讲的普通人那18%，具体长得怎么样呢？可能是你跟 AI 讲，帮我做一个网页，记录每个部门的人值班的时间，或者帮我做一个小小的计算器，帮我计算每个月的开销。不需要很厉害，能够解决你眼前的问题，就已经很值钱了。而且你要知道，这个差距
是会慢慢累积的。一开始你只是比普通人快一点点，但是1年下来，别人还在等人帮忙，你已经解决了几十个小问题，这个距离越拉越大。讲到这里，你可能会说，可是我不会写代码呀。我跟你讲，这正是最大的误解。学 Vibe Coding 根本不是去学写代码，因为代码语法那一层已经是 AI 最便宜、最不值钱的那一部分了。它帮你写又好又快，那你要会的到底是什么？其实2件事。第一，你要清楚地描述你到底要什么。第二，你要把模糊的想法拆成一块一块够小的东西。我带组呢带了这么多年，我教他们的从来不是 syntax， 也不是语法，我教的是怎么把一个很大很模糊的问题拆成小刀，你知道怎么动手那一种小模块。而这个能力其实在你生活中一直在使用。你计划一趟旅程，你办一场活动，你安排一家人的周末，你根本就是在拆解，在描述。Vibe Coding 要你做的事也是同一件事，你把脑子里那个东西讲清楚，说明白，然后交给 AI。你不要只跟 AI 说，帮我做一个记账的东西，这样讲它当然会做不准。你可以说，帮我做一个网页，每天让我输入花了多少钱，花在哪一个类别，到了月底自动帮我加起来，告诉我哪一个类别花的最多。你看第二种说法 AI 马上就懂了。这2种说法差别根本不在于代码，在于你有没有把要的东西想清楚讲清楚。而且你不需要一次过讲完，你可以先讲一句，他做一个版本，你看了再补一句，一来一回东西就慢慢成型了。所以我不会写代码，这完全不是问题。真正的门槛从来不是在语法，而是在于你能不能够把东西讲清楚。所以回到最开始的那个问题，普通人需要学 Vibe Coding 吗？我的答案是需要。你不需要成为会计师，但你应该会用 Excel。你不需要成为作家，但你应该要会用 Word。同样，你不需要成为程序员，你应该懂得怎么把一个想法交给 AI， 把它变成一个可以运行的东西。因为未来不会这件事的人，可能就像今天不会用谷歌的人一样，不是不能活，只是越来越吃亏。这个频道如果对你有帮助，请订阅一下。我想问你一个问题，留言让我知道，你心里面有没有一个想了很久，却一直觉得我不会做，就一直没有动手的东西吗？那是什么？留言给我知道，我会去看。好了，这一集我们到这里，下一期见，拜拜。